大家好今天给大家继续分享我的睡眠改善之旅那么前一个人讲到了我被监测出来有一个是叫做轻度的呼吸暂停一个呢叫做深睡眠不足那么如果大家有类似的问题呢，我希望我今天的分享能够给到你一些帮助所以呢也请你点一下我的红心鼓励我一下。那么我先讲一下我是怎么解决我的轻度呼吸暂停的那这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什么叫做呼吸暂停那么呼吸暂停呢本质上呢是我们在人平躺的时候仰卧的时候，我们这两块肌肉咽道旁边有两块肌肉，它就松弛会压住我们的气道，然后就导致我们的气流不通畅。那么这种类型的呼吸暂停呢也被称之为叫阻塞性呼吸暂停。所以阻塞性呼吸暂停呢一般都是由于平躺的时候导致的。那么我们最常见的现象其实就是打鼾就是因为我们这里堵住了那么它的这个肌肉在震动，我们就听到了打鼾的声音所以打鼾导致的呼吸暂停是最为常见的，也需要大家引起这个注意那么因为这个肌肉放松呢治疗的方法呢一种最常见的就是买呼吸机呼吸机它的原理就是它监测到我们这里的气压变低了，它就开始往里吹气，把我们的气道吹开所以使得你在睡觉的时候呢气道一直保持畅通，你就可以减少你的呼吸暂停还有一种呢是手术就是把我们这个松弛肌肉给它拉紧但是据说这个手术呢容易复发，因为时间长了我们这个肌肉又长回来了，然后我们又还是会恢复到呼吸暂停那么我呢前面讲过，因为呼吸机对我的深睡眠还是会有影响，所以呢我就希望找到呼吸以外的解决方法。那幸运的是呢，第一我是一个轻度的呼吸暂停，第二的话呢确实有这种自然的方法，就是睡觉的时候我们不要仰卧而是侧卧。那侧卧的时候呢，我们这个肌肉刚好这个一边比如说往这个右边侧，那这边的肌肉虽然压住了我们气道，但是另一边就被拉开了，所以呢它就不会有这个呼吸暂停。那么经过我自己的设备测试呢，也发现我确实是侧卧之后我的呼吸暂停就比以前少了很多那有个指数叫做 AHI， 就是每个小时中断的次数，我过去是10降到了5以下了5以下就是正常了，5到15呢就是轻度的呼吸暂停。那么严重的呼吸暂停就是30以上，就是1个小时会中断30次那这里给大家一张表格对应的就是它的呼吸暂停的不同的严重程度，以及最关键的是它们对应的血氧饱和的程度。大家会发现当我们有重度呼吸暂停的时候，我们的血氧饱和可以掉到80%以下那这就是比较严重的，因为你整个晚上都处在一个缺氧的状态下，那我们的器官就很容易衰竭，人很容易衰老有各种各样的疾病。所以其实呼吸暂停会造成很多的问题，而且呢不幸的是我们中国人的呼吸暂停比例又是全世界最高的。中国大约有 1.7 个亿的人群是有睡眠呼吸暂停的，其中大约6-7千万是中度到重度的，需要医学上的帮助的一个专家给我解释呢，我还蛮能接受这个背后的原理。他说因为我们中国人脑容量比较大，导致呢我们的这个下颌就比较短小，然后呢我们就容易这两个肌肉就压住我们的气道所以中国人是呼吸暂停比例最高的一个人群那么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了一个自然的方法，就是怎么来去解决一个轻度的呼吸暂停，就是侧卧。那么其实要改善这个姿势其实也是需要习惯的任何习惯的改变都是需要一段时间比如说我改变的时候呢，首先我得把我的枕头调整，我过去平躺的时候枕头特别低，那么现在一旦侧卧了呢我就得把枕头调高第二的话呢就是我刚开始侧卧的时候呢会不自然的慢慢晚上又会回去，那么我就在旁边垫肩膀腰的地方再垫一个枕头，让我尽可能不回去。那么现在我已经基本上可以整个晚上保持这样的一个侧卧的姿势，而且我的这个轻度的呼吸暂停是明显的少了很多那么今天呢主要是给大家分享了一下我是如何解决自己的轻度呼吸暂停的问题的。那么后面呢我会给大家继续再分享我的这个深睡眠是如何增加的。好，谢谢大家。